为什么你已经5天没剪片了，老哥？不是5天是真的有点久了呢。我比较好奇，你是一部片要剪5天，还是你根本就4天都没在动工啊？所以你是怠惰了吗？我要换人喽，人事异动。不是，我是真的觉得有点久，而且他之后还要去当兵，他当兵说1个礼拜只能出一片，他现在还没有当兵就给我1个礼拜出一片，而且又不是没东西剪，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，压力很大。要怎么讲？我是觉得他的进度有点不固定。其实我觉得你也不用想太多，我觉得你也不用想太多，这个影片一定要加什么太多东西。我觉得你就单纯把一些重点内容剪出来，然后加一些自己的东西就好了。我感觉你可能都一直太想要加那个，太想要加一堆有的没的。我是觉得你不用太在意那个成绩的部分啊，你就把一些觉得比较有趣的内容剪一剪，也不用加太多自己的东西。反正那个流量就是摆在那里，你就算加很多东西，它也是不太会有什么变化。这不是你的问题，这是大环境，还有大环境的问题。实况的东西就差不多就是这样吧。好吧，大便。我也觉得剪精华不太需要有太多自己的创意。除非我觉得你可以把那些创意拿来经营自己个人的 YT， 自己想一个企划之类的。我觉得剪实况组这种就是上字幕，放音效就好了。我觉得他应该是比较属于想卡在一种想要进步的东西，想要进步但又不知道从何下手。但我觉得实况这种东西，剪片不可能他剪的怎么样就会人数就会比较多，因为那不是只看他自己，而且是看我的内容。我就是没料 YT 才没人看，你不用太想太多，就把有趣的地方剪一剪就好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主要我比较想要的是能稳定出吧，因为像你现在剪的东西都已经有点2个礼拜以前了，而且有很多都跳过，我是觉得蛮可惜的，因为你可能剪一个片都想太多了。塔科夫被跳过当甩炮了，那边也不错。对啊，就是像这些东西都被跳过，我是觉得蛮可惜的。如果你真的觉得没办法，我们可以好好的讨论一下后续的手续。没有，猫康其实也是这样，猫康只会挑他觉得有趣的剪。其实猫康也是忙不过来，我说真的，不然我不会换掉猫康。我讲一个最严重的，最让我觉得会想换的原因，就是如果我跟鲁文同时玩一款，那他可能就只会剪鲁文的，这我就比较不能接受。最简单就是这样，反正他就是忙不过来啊，所以我就觉得还是需要一个自己专属的比较好了。听起来像在吃醋，不是啊？这就很现实啊！鲁文最大2级，怎么突然觉得很冷啊？心寒了，也没有给压力啊，这个就是需要讨论而已，不行就换，就这么简单而已，就是压力。唉，工作怎么会没有压力呢？那不然来投票嘛？你觉得音效哥现在1个礼拜，但是片比较内容比较好，
或是稳定出片，你们觉得哪一个比较好？没有，我觉得观众不习惯看是一回事，我只要有稳定出货，我就觉得可以。我的要求就是这样而已。你已经没在看我的精华了，没你想看的片段，那应该是你本来就不怎么喜欢看我吧？我觉得很精彩的片段蛮多的之前猫康精华倒是蛮常看的，那你自己就知道原因在哪里啦。那你自己又讲不出来，那不是很奇怪吗？